47个体育协会在台上确认接受预备报名资料。从里约奥运到世大运，掀起一波体育改革的浪潮。第一阶段预备报名机制在20号晚上截止，算一算，有高达174,596人申请加入。包括羽球的世界球后戴资颖也宣布投入到羽协的理事选举，要为选手权益把关。选手就是要出国比赛的时候，可能衣服上面、鞋子上面，就装备上面的问题，我觉得这个应该就是大家。因为比赛装备是第一的需求吧，所以就是说希望可以在未来就是这个变成是大家的助力。男子羽球好手周天成也响应小戴的行动，决定参选，但这次预备报名人数羽协只排名在第三，有18,598人，国球的棒协只排在第五，11,382人。第一名则出乎意料是争议不断的泳协，让有意参选理事的退役选手唐胜杰也吓了一大跳，但也不免担心会不会有别的势力借此缴获。希望大家真的都是有关注这个运动才加入的，不然其实因为这个人数，其实某部分人看到其实觉得也是蛮有疑惑的这样。如果是以选手理事的代表的话，可能就是希望用替选手出身，那制定这些政策或是制定一些方式的时候，是可以考虑到选手的立场。参与的人数多，到底等不等于正向改革力量？体育署强调是顺应民气，但田协理事长蔡成威先前就曾表示，担忧可能充斥人头或是审查机制困难，让体育署反而成为最大的黑箱。所有的审核啦，那个还有缴交会费，这个都是属于协会本身他的职责所要做的。所以有时候我也很哀怨啊，说体育署这样来协助。不但不感激，而且还对我们说我们有侵犯到他们的那种自主权。体育署信誓旦旦想透过民众参与促进体育协会的质变，但仍有不少的干扰或是阻碍的小动作仍时有所闻。官方强势作为会不会引起旧势力反扑？体改之路并不好走。